现在请正方3辩上台申论，时间3分钟。我们刚刚讨论到男女交往会不会造成成绩一落千丈的问题，但是呢，你们一直在讲说成绩是因为什么打神魔啊一些东西跟别人讲话而造成成绩一落千丈，但是我们讨论的是爱情这种东西会不会让成绩一落千丈？答案是会嘛，因为它也是会占到我们的时间，占到时间当然会让我们可以用功增进我们能力的时间减少啊。所以我们主要在提出的论点是会让成绩一落千丈，并不是说这个成绩到底是由什么而影响的。不要再跟我讲一些什么奇怪的地方。在数据中显示，大部分的孩子在交往后，有时候会运用到大多数的时间，而造成95%的孩子成绩会下降，大量下降。而且，在另外一个数据中显示，大部分孩子在交往的时候会花掉时间，就是会想要做一些想跟自己男女朋友做一些想在一起，像是想要牵手，然后想去约会，这样子不就用掉我们很多的时间吗？学生的家长都不会想要孩子去跟人交往，是为什么呢？大家都想过吧？因为如果你自己想想看，如果我们当了学生的家长，你会希望孩子还在一个很小，就是思想还没有成熟的过程就去接触，这样子就只会造成一败俱伤的结果，而且这样子还会使自己成绩有可能会下滑，造成没有办法得到更好的学习机会，这样子就只有恶性循环的结果。谢谢大家。好，我们现在请反方一辩上台质询。反方一辩上台质询。好，时间。看我执行啊！我不会。好，时间3分钟，请开始。就你刚刚所说的，你怎么知道家长不支持？大部分的家长都不支持啊。那是大部分啊。可是我们讲的是大部分啊，我们又不是说我们又不是写全部，是是否大概是以大多数的意见为准啊。好，那像刚刚你说这是浪费时间嘛？那我问你，交朋友也占用你的时间啊？那你为什么要交朋友？交朋友会浪费我的时间，但是我可以增加人际关系啊。对啊，增加人际关系。那增加人际关系虽然浪费你的时间，可是你还是会拨出你的时间来读书嘛？那你的成绩怎么会一落千丈呢？难道你交朋友就成绩会一落千丈吗？可是我们不是在讲交朋友会一落千丈，我们是讲交往会一落千丈啊。对啊，那你交男女朋友，难道那个人不是朋友吗？交男女朋友只有交往一个人吧？你总不能交3、4个男女朋友啊？你这样就没有办法比较大方面的扩展你的朋友圈啊。好，那我再问你，刚刚不是说你们的有一个数据是95%吗？那我问你那是多少人的调查？掉1分也是下降啊？什么？掉1分也是下降？对啊，都是下降啊。对啊，我是问你多少人的调查？数据不是你查的吗？你怎么会不知道呢？还是这一切都只是乱掰的？这是大概2000人的调查。大概2000人吗？可以确定？那可以请你拿出证据来，就在等一下辩论完后。应该可以。好。可是
全台湾、全世界小孩子有青少年有多少人？很多人。对啊，你都说很多人了，那这2000人搞到也是像异变嘛，其中的1/1000。可是他们2分钟是大广泛方面的调查，他们不可能只去找什么，就是全部都去找一个地方的啊。这样子他们一定是有找大范围区域的地方在调查的。你们已经讲到国外的问题了，国外的问题难道还要叫我们去找国外的网站吗？好，那我再问你，像刚刚2辩说那个很多老师都不支持嘛，老师是不是算错？那你还记得之前上暑训人文课的时候，不是有看到关于国中爱情的影片？那个新闻就有说到，教育部已经要求学校把不能谈恋爱这个校规取消了。那你认为教育部是不是不赞成这个做法？并没有不赞成啊，所以他认为说男女交往并不会影响太多，他才要把这个校规取消掉，不是吗？那如果他会影响太多的话，他是不是就不会取消？他就不会取消这个资格，他就不会取消这个校规，不是吗？我认为不是，因为他要尊重学生的自主权，所以才要把那个校规取消的，并不是因为那个，当然交往还是会造成成绩下滑，但是现在现在法律都很3分钟时间到，请双方下台。接下来请反方3辩上台申论，时间3分钟，请开始。主席、同学们，大家好。其实对于这个题目，男女交往，我们这里有3点。第一点是情感方面，人际交往的情感是丰富而微妙的。在异性交往时所获得情感交流，是在同性身上得不到的。在恋爱上跟同性的朋友上也是得不到的。第二点，在智力方面，男女生的智力类型有很大的差异，在一起学习影响可以取长补短，差异互补，提升自高的智力水平和学习效率。那这为什么会一落千丈呢？你都提升智力水平了。第3点是心理学上面的异性效益。一般来说，有异性参加的活动跟只有同性参加的活动互相比较，相信有异性参加的活动，我们一般会感到更愉快，积极性更高，也玩得更加有干劲。这就是心理学上的异性效应。既然跟异性交往那么好，那为什么大家都要反对啊？其实交男女朋友也是人际交往，也是会花费时间，跟在同性交往其实并没有什么差别。你交了男朋友，可以认识男朋友的人际关系，男朋友的朋友们，这样子一次拓展的不是更加大的范围吗？其实每个调查，你们那个调查掉几分，你们都算是一落千丈。其实这10分的不好，你们掉1分，你们也跟我们算是一落千丈啊。而且你们的人数是2000人左右，那搞不好你们2000人也是1/1000。台湾的人数那么多，你们的1/1000也有可能是2分钟。谢谢。现在请正方1辩上台质询，计时3分钟，请开始。评审同学大家好，我要请问3辩，我们讲的是成绩是否会掉，请你不要扯到别的朋友什么问题，我们是问说为何会掉。我当然知道这是一个丰富的微妙情感，可是成绩会不会掉呢？你说？你能肯定会掉吗？那你肯定又不会掉吗？我现在讲的是。那大多数的人成绩几乎都会掉，而且你听我讲，我是问说成绩这项那个男女交往，而且你刚刚不是说到什么智力嘛，对不对？会提升智力，可是所谓的智力是指人出生之后头脑所拥有的能力，懂吗？跟课业是毫无相关的，课业是经由你努力得来的。这样你懂了吗？课业是努力得来的，但是交往之后，你会把你的努力放在你女朋友身上，
然后呢，你的课业就没办法顾及了。假设你把你的心力，你说你没有把这种心力放在交男女朋友那边，那你女朋友万一她也不爽，跟你吵架，那我请问你是说研发更多的事情，你要解决这一拖拉苦的事情，那请问你怎么顾及课业？我只会交男朋友，不会交女朋友啊。不好意思，语病。请你回答一下。如果交男朋友的话，我的男朋友可能也是会顾及课业的，他一定能体谅。对，没错。可是大多数的人都会叫做陷入爱河，然后呢彼此浓情蜜意，然后呢课业就会一直直落，懂吗？陷入爱河跟成绩其实是没有关系的。错，在国中是有关系的，在高中一样也是有关系的。所谓的，而且毕竟在这个时候，我们的心态不够成熟，2分钟，无法承受这方面失恋所带来的痛苦，所以呢，因为这方面就会影响到我们的课业。还有，我再讲一遍哦，我们讲的是会不会掉，跟人际关系通通都没有差 ，OK？可是你们刚才对方就有讲到人际关系吗？那是我方离题。成绩是否会一落千丈？其实从头到尾都是两回事啊。错，不是两回事，这是你心态、你的问题。你把你的心态都放在这方面，男女交往，那我请问你，成绩自然会一落千丈，因为你不把你的心态放在这方面啊。我如果把心态放在对老师的尊重跟同学的友好，那我的成绩也是会一落千丈啊。3分钟时间到，请下台。现在中场休息10分钟，待会请反方结辩上台申论。